先来个大排骨啊。真香。哇，非常帅。哇，太香了。哇，这大排骨，真香呀，爆赞！好吃的根本就停不下来。哇，中辣的辣度不是很辣，对于能吃辣的人，这个东西根本就不辣，对吧？对了，吃口面。温馨提示：不要因为它的口感好贪吃吃太多。原材料还是辣椒做的，吃太多易上火啊。对，香啊，香啊！对，这8+1神器啊。对。哇，它里面就是裹满了芝麻，特别香，特别香啊！再给你来点。好了，那料太香了，这真帅。配面，淀粉配面条，配8+1。满足啊！哎呀，哇！满嘴牛油，哇，好大的方便面，包上去。
看这鸡翅泡这汤汁以后更香了，满满的汤汁，太爽了。大吃了，爆赞！哇，看着都好吃啊，看着都好吃。对，我来一个茄子，哇，太香了！这茄子是卤的很香，然后带有嚼劲啊，特别好吃。对，哇，香。哇，太香了这只。哇，今天好大的风啊！哇，这个泡过汤汁的这个鸡翅卷更香了。哇，爆赞，太香了。它的配料只有黄豆、山泉水、石膏、豆腐、食用盐、辣椒粉、花椒粉、小茴香跟香辛料。9块9一盒啊，一盒里面6个啊，麻辣味的贵2块，非常美味啊，非常下饭，就是一个农家风味的下饭菜啊。对，哇，你们拿去配白米饭、配粥、配面条都很合适啊，抹笔、抹馒头、抹糍粑吃，相当美味。我们南方很经典的吃法就是抹在糍粑上啊，反正比抹糖的糍粑要好吃太多，霉豆腐的口味啊。没了。太香了。没了，哎，没得放，哎呀，
软糯丝滑，这梅豆腐，兄弟们，真香。太香了，爆赞！水煮鸡蛋，哇塞，好吃。活动减3米啊！你们光吃面觉得不够吃，现在又有粉又有面啊！关键是今天我们活动价格，每单减3米啊！这一次能吃的2种口味，真好吃。如果啊，这就是我们这边的叫做2合1，2合1啊！好吃啊！我们就是美食拍视频，有人说我们最少泡了2桶，有更过分的是说我们泡了5桶，每次就是泡1桶啊。我泡1桶，开水泡5分钟就可以吃了，对，方便。这味道还不错，相当可以啊。酸爽。酸爽啊！特别推荐啊，好吃。对，咱们这个就是活动，不是天天有，该出手是就出手，整箱是6桶啊，整箱是6桶，非常划算，这个价格美丽。